好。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大慈大悲卢台长。你好。你好。请问我是49年份的属牛的。49年属牛的。是我自己。好，你告诉我你想看什么？我想知道我身上有没有灵性，还有我需要做个功课需要多少？你好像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记住我一句话，你的冤结蛮重的，冤结啊，也就是说你过去可能跟某一个人的婚姻啊，两个人冤结很重，啊，听得懂我意思吗？是前世吗？对了，我告诉你，不是前世，今世。今世。明白了吗？你欠别人，也不知道人家欠你，冤结很重。有一个人对你非常感情好，现在死了，一个女的，她现在经常在你身上搞你，这个老太太。你的婆婆还在不在啊？没了。没了。你的婆婆是不是长脸呐？婆婆。头发往后梳的。眼睛蛮大，但是呢鼻子蛮长。你的婆婆？没有。不是。你想一想看，我晚上可以叫她来看你的。你如果说不是的话，因为我可以告诉你，她现在告诉我你欠她很多。眼睛蛮大。但是鼻子很长。鼻子很长。是脚是跛脚的吗？光脚？不是，她的脚好像不大方便。不能走路是吗？左脚瘸的，对了，就是他了。是我的祖母。而且我可以告诉你，这里2块腮的肉都出来了，对不对？这里有2块肉逛下来的。对。好了。我需要给他念小房子吗？你要帮他念小房子。要多少张？他要不少的，要65张。65张。你慢慢念好吧？可以。你欠他不少，好吗？好。他说，他还经常回家来看，也就是说，你们家里经常应该听到有些声音的。我问问他在哪里啊？那在房顶上有声音，还有厨房间有声音，有没有声音啦？厨房是个这个吓都吓死了。不是。有声音不啦？是个冰箱的声音。有冰箱了，他开冰箱拿东西吃。你们冰箱经常有东西放进去，时间不长，但是拿出来就馊的，有没有啦？因为鬼吃过的东西很快会馊掉的。这冰箱是很吵就对了，它声音很吵。很吵，听到晚上睡觉的时候听到声音不啦？房顶上有声音不啦？没有，不大留意。因为你家那个房子我现在都看到了，你家住的那个房子都很老的。对。我家里的佛台这样行吗？佛台。你家的佛台，走进大门，就是正门的方向有点偏右的地方，窗户边上，这个佛台设的。对面有一个睡房门。对面睡房门没有。就是对面，就是你这个佛台的正对面，过了远一点的地方有一个门，这个门是不是你睡房啦？在佛台后面。佛台面对的佛台，就是比方说佛台在这里，我对着佛台，这个地方是这个睡房。不是，那是厨房。厨房是吧？对。那你厨房怎么有门的？这是啊。看见了吧？人家厨房都没门的，你这个厨房有门的。那怎么办？厨房门口还挂了一个东西。厨房门口。门这个边上啊，好像还有东西挂在那里。你回去好好看看。是一个
有烟什么就会响那个什么。啊，挂了一个什么东西有吗？回去一看你就知道了。是要拆下来吗？拆下来。好。好吗？好。经常有灵性跑上跑下的。好。你家的沙发都是旧的。对。买不起新的嘛。请问陆台长，我这个我的身体情况。你身体的主要是肠胃不好，还有你这个脖子啊，颈椎也不好。对。啊。我曾经有过乳癌，然后现在我的甲状腺又有一个弱瘤，请问我怎么样？你等等啊，我帮你看啊。你乳房已经割掉了。对。你的甲状腺我看一下啊。好。那你现在甲状腺这个部位啊，你特别要当心，是长了一个东西，很小的一个东西。对。你经常咽东西啊，很难过，明白吗？还有经常会有痰。对。咳嗽，难过。你记住了，你如果再不戒掉你的荤的东西，你现在今天就要开始，初一十五要吃素。我已经吃了10年了，初一十五。初一十五不行，那你就要吃全素了。这吃。你如果再不吃全素不行了，好吗？好。